们好，我是江乐，这么一首原创歌曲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多多喜欢，多多支持。我的 QQ 号码是64763562。我以为我不说分手，你就不会是先走。我以为我再次牵手，你就不会对我吼。我以为我放开你手，你会哭得像小狗。我以为的，我以为呢，那是我的误以为。我在没有你的北京，为你一次次打拼，靠你的心却是冷冰，深深刺痛我内心。我在没有你的夜晚，为你一次次呐喊，可是每个孤单夜晚，有我一人在辗转。我在没有你的车站，时间一次次错乱，回想当初那道声音，眼泪在眼眶里转。我在没有你的小路，爱情从此不在乎。回想当初甜言蜜语，心里说不出的痛。今年刚好2019，爱你刚好都19。